剪影片音效有多重要？你是不是也在找这种，或是这种，又或者是这种？这几种常用的音效呢？我发现大家每次在找音效的时候都会找超级久，你就会觉得很浪费时间，可能都会一直找不到自己脑中想要的那个音效感。为什么音效会这么重要？就是因为可以让你一个很平淡无奇的影片，平静的画面可以有更多的冲击跟张力，影片也会看起来比较丰富一点。我已经帮大家整理了15个剪映里面常见的音效，让你们不用再花时间一个一个找了。如果你们会需要的话，可以在这支影片底下留言我要音效，我就会私讯给你。那也要记得去看你们的陌生讯息，才会看到我传的讯息哦。